您好。由于对中国需求复苏的乐观情绪在增强，这在很大程度上抵消了2023年全球经济放缓的担忧，因此周三油价的涨势在持续。尽管石油输出国组织欧佩克预计中国的重新开放将促使今年的原油需求强劲复苏，但欧佩克对全球石油需求的预测保持不变，仍然为每天增长222万桶。根据招银国际的数据报告，在于本月早些时候对其最畅销车型进行大幅降价之后，特斯拉一月份在中国的零售额激增。一月九日至一月十五日期间，特斯拉在中国的平均日销量比2022年同期增长了 76%。汽车制造商斯特兰蒂斯与芬兰公司 Terrafame 周三宣布，他们已达成了一个从2025年开始五年之内由 Terrafame 向斯特兰蒂斯供应硫酸镍的协议。斯特兰蒂斯首席执行官唐维什表示，此协议是满足我们电动车电池组关键原材料采购需求的一部分。由于技术性的挑战，苹果已无限期推迟轻量化增强现实眼镜的发布，但仍然计划在今年推出其首款混合现实头显。据彭博社报道，这家苹果手机制造商的结合了增强现实和虚拟现实的混合现实头显将在今年的春季活动中推出，售价约为3000美元。根据媒体周二的报道，微软计划裁员数千人，预计人力资源和工程部门的一些职位将被取消。此预期裁员是美国科技行业最新的裁员消息。此前，亚马逊和 Meta 等公司已宣布过通过裁员来应对需求放缓及全球经济前景恶化。英国广播公司天空新闻报道称，微软计划裁员约 5%， 即大约11000个岗位。辉利资本团队祝您健康快乐。